Hello guys, today the chapter 34 has already out. I hear this chapter, we can play as Siegfried. Like last time we just played like the Kelvin, but now Siegfried is playable, but the skills almost the same as Kelvin, but a bit different is Kelvin using the ice magic or some sort of stuff. For the Siegfried, is using the guns. Like, you know, all Kassanana is all using guns. And as you can see, the Bronya, the Herrscher of Truth, I just already got it. But it's still all of my crystals. Yeah, really. All my crystals. Like, no joke, you see this. I just spent like above 50 on my crystals and already got this already. And I did not got any supplies of like the weapons and other stuff, like you can see. And I was so mad at this gacha stuff. Like, really. I got nothing. No joke. I really got nothing. Even my weapons, I also did not get it. Like, I got a lot of Natasha and Teresa. But long story short, like, let's start this chapter. The Moon Origin and Finality. I hear, like, I'm really excited to seeing this already. And also, more exciting is we can play as Siegfried. So let's get started. Okay then, the Moon Origin Finality. Well, chapter clear on this stage 5. Okay. 34 stage 5, and this is kind of promising. I still miss this. Wait. Is this? We can go back to the moon? We can go back to the moon? Yes! So, yup. Pronia, Shindong Jong. So we still can go back to the moon, but just only the Earth map is a bit different. So, let me go back to here. Okay then, let's start this, like enough to share, but just remember, give a like to this video also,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also, and let's sing this. Let's get started. And still, I remember this type of stuff like we always do. Okay, then Rosalia and Ilya. Okay, just only them. Sleeping Beauty. Okay, then let's get started. Like enough this. Rosalia, 怎么了? 糟了,糟了, 大事不妙! 哦, Lilia, 你没听清我的话吗? 大事不妙了! 上次你说大事不妙, 是把手卡在饼干桶里拔不出来, 上上次, 是把泡泡糖粘在头发上, 还有上上上次, 总之, 如果你不希望我们的晚饭从奶油蛋糕变成焦油炭糕, 就最好不要让事情变得不妙。这次可不一样, Lilia, 我们被袭击了。袭击? 什么袭击? 被谁? 在哪里? 诶? 怎么回事? 我明明记得, 刚才我们偷偷跑了出去, 然后就被好多好多奇怪的敌人包围了。长这么高, 这么大, 还会放出噼里啪啦, 嗡嗡嗡, 总之就是超厉害的攻击。 等一下, 难道你在说, 崩坏兽? 没错, 就是这个。 既然Lilia也知道, 就说明那不是梦对吧? 你在说什么傻话, 当然不是梦。 我就说嘛, 那不是我们正在拍的电影的内容吗?
没错，伏特加女孩主演的第二十部电影，本世纪最伟大的影片，讲的是一对又天才又美丽的少女，为了战胜毁灭世界的怪物，自愿被改造成超级战士，最终拯救了世界的故事。而那些怪物的名字就是崩坏兽。笨蛋 Rosalia， 难道连剧本和现实都分不清了吗？原来是这样啊，那就没什么好担心的了。伊利亚，我们出去玩吧。你的话题也变得太快了吧。可是莉莉亚，你也很想出去玩吧？我，哼哼，我早都看出来了，就让温柔又贴心的姐姐我来实现你的愿望吧。走了走了。可是，蛋糕。没关系，妈妈会帮我们烤好的。莉莉亚，天快要黑了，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先回家吧。哦，笨蛋 Rosalia 开始怕黑了吗？才不是这个原因，还不是因为一到七点你就要什么来着？想不起来了，看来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散了。好了，莉莉亚，再不抓紧时间的话，太阳都要溜走了。来玩了，来玩了，现在是快乐的捉迷藏时间。笨蛋 Rosalia， 两个人捉迷藏有什么意思？说的也对，那我们来捡贝壳吧。听起来好麻烦，等等我 Rosalia。 和 Lilia 在一起做什么都很开心，不过总觉得忘记了什么事，到底是什么呢？即便经历了数万年的祭奠，人类的欲望依然被框定在自己所能接触到的世界之内。Is this some sort of the new Great Surf Bed? Like, this kind of new. Like, I just remember this, like, we saw in the... What they met and he and just fight together or what? Or just fight each other. It's something like best after you seeing this. Like, the shining goal. It's really best. Look at the lie. 恐怕，即便经历再多轮回的洗礼，
这个结果也不会有任何变化。既然如此，我也没有什么画蛇添足的必要了。想必仅凭各位所拥有的记忆与历史，就足以为彼此的梦境供给足够的养分。那么，在生命与圣痕空间完全相融，步入终局之前，请各位尽情享受自己期待的全新人生吧。看来被美梦所吸引的，也不仅限于世田的蚂蚁。既然有新客造访，那么作为帮圣痕计划维持秩序的小小保安，就让我为远道而来的他们致以必要的欢迎吧。或者更准确地说，他哇，还真是一眨眼的功夫，我们就从月球回来了。这里是海渊城。原来如此，海渊城是前文明技术中心木大陆的遗迹，西门会把我们送来这里，倒也在清理之中。新亚特拉，还真是这个意思。这里曾经属于一座名叫亚特拉的城市，想必是由于这个原因，由西门连接的月球另一端才会叫做新亚特拉。不过这里现在是马里亚纳海沟的最深处，如果我们计划前往地球上的其他地方，就必须多费一些心思了。是啊，如果这里的维度也像月球上那样被圣痕计划搅得一团糟，控制律者的全能就很难施展了。 Bernia，我们现在身处的位置就是当时海源之眼的所在地吗？嗯，从前这里直接连通着量子之海，在环境上也受到了量子之海的很多影响，不过现在这里几乎感受不到来自量子之海的额外力量。在逆商刚刚关闭海源之眼的时候，情况还不是这样。果然圣痕计划看来还是影响到了这里，只是因为有量子之海的力量在平衡这种影响，所以海源城还能像这样保持现状。也就是说，如果不加任何干预，随着时间的推移，这座海源城最终也会被圣痕计划纳入其中吧。根据我们之前获得的种种情报，圣痕计划的确试图将整个地球改写为某种意义上的梦境，虽然我们还无从得知这种说法的具体意义。我们还是先彻底调查一遍这座海渊城吧，无论是和过去保持一致的地方，还是有所改变的异状，都会是帮助我们重新认识这个世界的宝贵经验。是啊，至少根据幽兰戴尔的说法，现在的地球很可能已经不是我们曾经记得的那种样子了。我们可以说有七个人，从这里上去之后要先分头调查摸清整个区域的各种情况吗？这样当然更有效率，而且这座海渊城的面积不算很大，一旦碰到什么问题，大家互相支援也比较方便。那么就按 Kiana 和牙医一队，班长和十只律者一队，希尔和 Bronia 一队，这样来分配如何？ Kiana 这一队可以着手调查附近空间的性质以及寻找联络外部的手段，班长这一队或许有办法监测圣痕计划对普通人类对世界的影响程度，而希尔和 Bronia 更熟悉过去的海渊城，适合去寻找逆商曾经留在这里的各种资源。的确这样分工比较合理。那我们这就分头开始行动，我和牙医应该会先留在这里，从我们出来乍到的位置逐步探测各处空间的性质。嗯，这样做比较稳妥。
Bronya 姐姐，如果要寻找物资，我们要先去之前修伯利安停靠过的地方看看吗？好呀。如果 Bronya 没记错，当时为了进行向量子之海中转移崩坏能的实验，爱因斯坦博士他们在那里储存了各种各样的工具。不过虽说海原城乍看起来比较安全，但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毕竟世界蛇过去也在这里大闹过一场。嗯，提亚娜和牙医也要保持警惕。明白，需要联络的时候我们就利用十只绿者之前构筑好的意识网络吧。哦，没什么，只是十只绿者说。好了好了，你这个老古董也不用什么话都装给他们听吧。总之你们要记得，这一切归根结底都来自伟大的十只绿者女士给你们带来的好处。我本人一不图名二不图利，但你们要记得，我给你们的好处那是别人想给也给不了的，懂了吗？嗯，谢谢你十只绿者女士。好了小石，现在也不是贫嘴的时候，既然大家的分工已经比较明确，我们还是像 Kiana 说的那样尽快行动起来吧。嗯。Okay then. And finally using, yep, my favorite Herrscher of Truth. Like damn. Wait. Oh, I thought you become machine. Yeah, I like still like this. But still the combat is still nice.But the problem is, like, I cannot attack properly if, like, somebody interrupts me. Like, this them. And here is it! Got the Gundam style. The Gundam Bronya. Okay then. So, already die? Okay. So, let's see this. Okay, cannot move. Water damage? Wait, got water? Oh yeah, it got. Okay, water level has dry. I think we'll go there. Or, oh, go back to the elevator. Here again. Here is it, I still like this. Here is it. Hold on. Okay. We're just going up. 怎么了，希尔？啊，我在想，凯文，他究竟是个怎么样的人呢？的确，对你们来说，他几乎只露出过敌人这一副面孔。我听说，希尔在量子之海里遇到他的时候，他还神神叨叨地装成了一条大蛇的样子。那是末法级崩坏兽梵天的化身之一，名为库库尔坎，与特拉洛克和科亚特尔一样，都是奇美拉计划的中间产物，更加适应量子之海的特化存在。特拉洛克是布罗尼亚消灭的那个大骷髅吧？嗯，所以他那时大概只是选择了一个看起来相对正常的化身而已。嗨，我就知道你这个老古董又要开始说其他老古董的好话了。要我说呀，你们要是有我这样开门见山的表达能力，事情怎么会落到今天的地步？考验也好，责任也罢，同为前文明的先行者，千万年间有什么不能坐下来聊的？一次谈不拢还可以谈两次三次吗？哎，凯文他也是应该多来咱神州坐坐，感受一下什么叫以和为贵。这应该也不是喝茶就能解决的问题吧。但漫长的时光也的确容易让人失去基本的沟通能力。比如说当年从避难所苏醒之后，凯文、苏还有我是保持着固定的交流的，但慢慢的这种交流就变成了数个月一次，一年一次，直到十年一次。
可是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时间实在是太漫长了，在数百数千年前，总有些意外事件会打破人为制定的规则。在这种时候，我们往往会发现过去制定的规则似乎只是繁文缛节而已。可如果把太多的事情看成繁文缛节，最后的结果正如你们所见。嗯，布罗尼亚在太虚山时也见过吧？这个老古董，大孩子都不知道要和他们一起玩。哎，原来如此。布罗尼亚倒是突然明白了，为何岁数相差如此之多，班长却还是会像我们一样看重自己在圣弗雷亚的经历。啊啊！嗯，毕竟这数百年来，圣弗雷亚是唯一一个能够让我感受到自己的时间在正常流逝的地方。应该说你不愧是个老古董吗？一般人都是尽力想让自己的时间停在某时某刻吧。人们的确会有那样的愿望，但也只有在时间流逝的时候，人才能意识到自己还活着。跨越一个又一个的故事，经历一个又一个的结局，并不断创造出前所未有的可能。这听上去很矛盾，但矛盾也正是人之为人的底色。哎，行了行了行了，我们本来不是在聊凯文吗？怎么说着说着就变成理智律者的时间了？在过去的千万年间，我们先行者都认为自己在承担矛盾，但这种行为本身也会像现在的凯文一样，为世界制造出新的矛盾。当然，谁都不希望自己被忠言无情毁灭，可正因如此，凯文他才更加对圣痕计划感到绝望。绝望？这倒未必吧，他的那种态度与其说是绝望，不如说是把希望寄托在了你们这些人的身上。如果他在你们身上最终发现了自己期待已久的某些东西，到那个时候他应该就会全力以赴地和你们杀个你死我活了吧。啊，失之律者，你确定自己没有把话说反吗？他没有，而且他的回答正好恰如其分地回答了一开始的那个问题，凯文究竟是个怎么样的人。苏华，接下来的事我就托付给你们了，在我们酿成恶果之前，这是最后的机会，我必须为此把自己的生命押进墙堂。凯文，你想要我们也做到同样的事，对吧？Okay, let's continue this. Cooperation model, 时机正好。Here is it the full weapon style. I stay like this. 前所反应，全数清除。激发保险，立即解除。Recharge, one.Fire. Let's stay like this. Yep, let's stay like this. 确认激活状态，已经没事了。拜托了，另一个我，真拿你没办法。Annihilation. 立即执行。重装小兔，激活火力掩护。Is this me or Herrscher of Truth like a bit less damage? Like it's not really that high damage, but a bit less, I would say. I think just... Wait, where are we going? Below or where? Now I'm totally confused already. Oh, up here. So just going up.Here is it, another fight. 区域警戒，动态狙击。
复现星辰，空间定向开始。Okay, continue. 这是 a nice place. And what a nice view. 海渊城还真是一点都没变呢。如果在和平时期，这里或许很适合当作旅游景点来运营吧。那么根据之前的计划，我们就在此分头行动。好好好，那上边有个露台，估计信号就挺不错的。哦，是吗？多谢你了。 Wait, they did not know this Celeste here. What? They just add natural. I bet this will be the new explore map for sure. Because like, you see this, the whole exploring that we just do. And this is a kind of new whole map. 搭载武装，自由开火，重装小兔，激活火力掩护。Well, this is really nice, the thing is. Oh shit! Hu! 中招小兔 ，A 级部署。Hu! Hu! 呀呀！对，重构武装。启用手动驾驶。All you need is all fly at will. 检索反应，全战术变更，特殊维度展开。喂。没想到，你也对参与行动这么有兴趣。Yep. 希尔。啊？你说什么蠢话？明明是他，非要让我出来透个气。哼。那不也挺好吗？毕竟现在只算得上我们第二次一起行动，对吧？已经三次了，傻瓜。我们第二次一起行动是在科洛斯腾，那时为了制造月光王座，你透支了身心，像丢了骨头一样软在希尔怀里，怎么叫都叫不醒。希尔又急又无奈，刚巧我见不得他那种样子，于是勉为其难地出来帮了你们一把。在那之后，你迷迷糊糊地喊了一句希尔。老实说 Bronya， 你那会儿真的清楚自己在叫哪个希尔吗？你笑什么？ Bronya 只是有些意外，你居然把那一次也算了进去。不过既然刚好提到那一次， Bronya 的确感受到了两份希尔的力量，虽然有些迟，但谢谢你希尔。你这人怎么回事啊？算了，懒得和你扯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 Bronya， 希尔那家伙可想和他的 Bronya 姐姐分享那些发生在月球的事了，但又总找不到合适的机会。比如他一觉醒来就到了新亚特拉的庇护所，自己都还没明白到底发生了什么，就要独自寻找同伴，甚至还帮助了一些陌生人。而在你们进入深坑后，他明明比谁都要担心，却从没在其他人面前表现出丝毫异常，只是默默地做着一切自己能够做到的事。那孩子是真的长大了。怎么说呢，很多时候我不出现反倒对他是一种更好的帮助。所以这就是你从雨兔那里脱身之后就一直不主动露面的原因吗？怎么，你就那么想见我啊？嗯，毕竟你们都是希尔啊。你算了，随你便吧，反正我们还要干正事呢。别笑了。 Okay, she's embarrassing. Okay, let's continue this explore.
That sure is big. This person is... Wait. Yep, it's her. Susannah. 果然是你，苏珊娜。Bronya 小姐，谢尔小姐，我不是在做梦吧？你们是来救我的吧？别傻了，倒不如说，你这天命总部的人怎么会在这里？我也不是很清楚。之前我在上班的地方打了个盹儿，没想到再一睁眼就出现在了这传说中的海渊城里。你知道这个地方？是啊，亚尔威特和我说过，不灭之刃的分队曾经在深海中和德丽莎大人率领的极东支部有过几次交锋。啊，都是过去的事了。比起这个，你看起来在想办法搬走这些物资吗？是啊，之前我鼓起勇气在这里转了一圈，结果一个人都没遇见。这里的通信器材全坏了，只有生活物资看起来还很充足，但是仓库这边又冷又潮，如果要持续住上一段时间，我只能另选地点自己搭建营地了。这还真是辛苦你了。没有没有，我其实还停留在给吊床找布面的阶段呢。而且你们这不就来救我了吗？都说你别犯傻了。哎，可是如果是这样，我又为什么会被传送到这里？ Bronya 也想不明白。苏珊娜，你说自己出现在这里之前是上班打了个盹儿，那是怎么回事？啊，那是在帮长光大人准备实验。不久之前，天命刚刚完成了千劫一城的修复工作。在开始新的实验之前，我们需要有人打扫一遍神之间的内部，确保没有任何妨碍实验的东西留在里面。说实话，那里面空气完全不流通，又闷又热，我只是举累了胳膊想休息一下，没想到就一不小心睡着了。然后你一觉醒来就到了这里？对啊，难道说是神之剑的力量在冥冥之中？这件事或许有其他更单纯的原因，但目前我们证据不足，讨论它或许也只是浪费时间。之前你还提到这里的通信器材全都坏了，那又是什么情况？啊，关于这一点我做过简单的测试，应该是器材里的一些集成电路被烧坏了。我本来还想修好它们之后就可以和外界恢复联系。这也是失衡计划的影响之一吗？还是说，这么说来 Bronya, 你不是理智律者吗？修理这种东西应该算手到擒来。诶，是这样吗？不， Bronya 并没有十足的把握，但我们可以试试看。 Okay then, so are we going inside then?But this is our new open world map for sure. 原来如此。虽然外形完好，但内部的关键元件却损坏得异常严重。嗯，在一般情况下，肯定没有修好的希望了。不过，凭借理智律者的新状态，修好它或许并不困难。真的吗？先不要擅自期待。Bronya 也是第一次做这种尝试。看来一切顺利。不过就算如此，这机器似乎也派不上什么用场，整个地球空间都在被圣痕计划重组，普通的通信设备又能联系到谁呢？750620570，哼，找到了，
这台仪器上有四九五信道。你在找什么？四九五信道，这是过去天命和逆商对峙期间，奥托主教和普朗克教授为了避免彼此擦枪走火而使用的特殊信道，又叫做大西洋电话。这两个过去的人又关现在的我们什么事？因为只要天命总部还在运转，那里的人们就有可能通过四九五信道和我们建立联系。啊？苏珊娜，真的是你吗？而且还是和皮亚娜他们在一起。布罗尼亚、希尔，当然还有苏珊娜，好久不见。你们都没事，真是太好了。你是不灭之刃的亚尔威特？当然，天命唯一指定工具人，在此报道。我们的情况你已经通过苏珊娜的描述大致了解了，天命总部的情况现在又如何？为了在突如其来的空间异变下维持天命总部的存在，丽塔大人、长光大人、琥珀大人都在第一线指挥，确保对虚数入侵的防守万无一失。另外逆商方面，我们也和盐湖基地建立了基本的联系，目前瓦尔特先生、爱因斯坦博士、特斯拉博士等人正在那里奋战。德丽莎呢？你们知道她的情况吗？没有，德丽莎主教目前仍然下落不明，我们甚至无法侦测他是否已经从太空返航。而且在盐湖基地，除了希尔之外，罗萨利亚和莉莉亚也下落不明。从监控画面来看，他们在空间变异发生前的十分钟偷偷溜出了盐湖基地。根据人工智能对他们口型的分析，两人应该是打算偷偷去便利店买蛋糕吃。这两个白痴。希尔，现在发泄情绪恐怕也于事无补。亚尔威特，在当前的情况下，我们需要安排天命、逆商还有身在海原城的我们举行三方会议，你可以安排吗？我会尽一切可能想办法。那么事不宜迟，苏珊娜，你留在这里和亚尔威特继续保持沟通，我和希尔去分头通知其他人，争取半小时之后就能组织起三方会议，大家没问题吧？没问题，这也是为了迎接幽兰戴尔大人与苏珊大人。只要天命和逆商凑得出人就行吧。不过这应该叫人不可貌相吗？苏珊娜，你还真是立了大功一件呢。希尔，注意礼貌。凡人皆有所长，行了吧。尽管天命和逆商的核心成员暂时无法悉数到场，但在如今的局面之下，有这样的一场三方会议已经弥足珍贵。好了，鸡窝头，你就别客套了，我们赶快开始聊正事吧。那么这次的会议就交给特斯拉博士来主持如何？这样应该可以确保简洁高效。行吧，反正我自己多说几句倒也没差。迪安娜，现在集结在海原城的人有你、牙医、布罗尼亚、浮华、希尔、十之律者，还有不知为何出现在那里的苏珊娜，这个没错吧？嗯，就是这样。根据我们之前互相同步的基础情况，你们大多数人先前都被圣痕计划封印在了月球，最终通过钱文明的星门才返回地球，到达了海原城。不过如果仅凭这一点倒还不足以说明海原城的状态。比如说，天命那边有人能解释一下苏珊娜是怎么出现在那里的吗？报告特斯拉前辈，苏珊娜是我通过千剑一城发射过去的。哦，原来是你干的。等等，千剑一城那东西启动起来不是非常麻烦吗？怎么会这么凑巧？当时我们打算进行一些与千剑一城有关的实验，由苏珊娜负责打扫神之剑的内腔。当空间的异变开始发生时，由于事态紧急，我来不及通知苏珊娜或者其他人，就让神之剑自主选择了地球上当前最稳定的空间，把它优先发射了出去。毕竟如各位现在所见，由于圣痕计划的影响规模过大，
我们此后就暂时失去了使用这台神之剑的机会。总觉得你又省略掉了什么。不过无论如何，在地球表面遍布虚实入侵的当下，与量子之海关系密切的海原城的确是一处难得的稳定场所。但是现在的问题可能在于它的稳定性，在某些方面也会成为你们的阻碍。这是为什么？我们不可能一直像现在这样龟缩防守。逆商和天命的最终目标当然是夺回正常的世界。在这个前提之下，海渊城作为前进基地来说就非常糟糕。从虚数空间的角度来讲，它距离前线实在太过遥远，更适合作为一种大后方而不是前沿战线而存在。所以博士的意思是，我们接下来要想办法开辟新的战场。是这个道理，不过具体要怎么做，我们还需要长光那边来想想办法。特斯拉前辈指的是千界一城吧？其实我听说就在刚才，提亚娜这边也稍微做了些准备工作，不如大家一起来核对一下。啊，说是准备工作，其实也只是从虚数空间的角度试图寻找一些路标而已了。但不是已经有所收获了吗？诶，可我们只是……原来如此，对天命和逆商来说，现在连捕获这种程度的路标都很难做到，对吗？很遗憾，确实如此。另外，基于目前的情况，我们也并不推荐你们直接定位到盐湖基地或者天命浮空岛。这里是圣痕计划正在集中力量侵蚀的区域，对我们来说更适合进行防守而不是进攻作战。所以尽管你们只是非常模糊地感知到了圣弗雷亚学院所在的空间，对我们来说也具有很大的探索价值。可是提亚娜是觉得自己很难给出具体的信标吗？那只是一种非常模糊的感觉，甚至让人不免觉得朦朦胧胧像一种梦境。但奇怪的是，只要我动用律者全能检视虚数空间，无论向哪个方向集中自己的注意力，这种与圣弗雷亚有关的朦胧信息也始终在背景里存在。这简直就像宇宙背景辐射。宇宙背景辐射是什么？提亚娜，你还真的没有好好上过女武神的文化课啊。好啦，特斯拉前辈，宇宙背景辐射也不属于会被收录在他们课本上的知识啊。提亚娜，你听说过宇宙大爆炸的概念吧？是说整个宇宙在过去可能只是一个点，在历史的长河中不断膨胀，才变成了今天的样子。而所谓的背景辐射，就是那场大爆炸所发出的第一缕光。由于在这些光诞生的时候，它们瞬间充满了整个狭小的宇宙，所以在经历过宇宙暴涨的现在，它们就变得无所不在，从四面八方向我们飞来，又继续向不断膨胀着的宇宙深处飞去。可这样说来，特斯拉博士、长光小姐，你们难道是在猜测圣弗雷亚就是地球上最初被圣痕计划所吞噬的区域之一？虽说最初的说法肯定不够严谨，但就像我们刚才提到的背景辐射，它一定是在圣痕计划刚刚开始大规模影响世界的时候就被卷入其中。只有这个原因才会让你无论向哪个方向集中自己的注意力都会感知到它的存在。而既然如此，只要我们能够找到最初的突破口，那么借助控制律者的全能收复圣弗雷亚并不困难。不仅如此，一旦做到了这件事，我们就可以进一步利用它在圣痕计划中这种接近背景辐射的地位，将它打造成帮助大家夺回正常空间的桥头堡。如果说凯文是我们最终的目标，那么在那之前，我们首先要尽可能的争取把地球恢复原状。这不仅可以削弱对方的力量，也能确保在终结圣痕计划跨越终焉之后，地球不会陷入无法收拾的境地。把地球恢复原状，这的确应该是我们的目标，但我们究竟应该怎么做？从道理上讲，圣痕计划怎么做，我们怎么反着来就好。虽然令人意外，但针对目前的这个异变，我们很容易做出逆向工程的方案，大概也就再花一两天的时间吧。
这么快吗？是啊，我刚才不是还说吗，令人意外。不过显而易见，这里还有个效率的问题。即使我们已经拿到了逆向工程的方案，推进它的效率也肯定比不上手握中原之力的凯文。所以我们后续的行动多半会围绕两个方向展开。其一是怎样发挥普通人的作用，想办法用人数弥补这种可以预见的效率不足。其二就是想办法把所谓的中原之力也掌控到我们自己手上。我知道这两个方向听上去都有些天方夜谭，但如果我们决心同时克服圣痕计划和中原律者这两重考验，这些就都属于必须做到的事。千里之行，始于足下。无论之后如何，我们确实不能龟缩在海渊城，必须开辟出新的战场。而圣弗雷亚就是目前来说最有希望的一个选择，对吗？嗯，其实就在刚才，在笔记本上重新盘点我们目前的态势时，我突然意识到了一种制造突破口的方法。这一觉睡得可真香啊。不过是闹钟出故障了吗？看起来其他人都已经在各自的岗位上忙碌起来了。今天之所以没人叫醒我，是因为之后要正式开始实施爱因斯坦博士的计划，所以大家想让我休息充分睡到自然醒吗？那么下楼之前就再回顾一遍计划的所有步骤吧。第一步，利用海渊之眼和大家增筑的通信装置联系到此时刚好返回地球附近的幽兰戴尔和李苏商。第二步，和他们会合之后，通过空之律者的力量引导须弥芥子将圣弗雷亚的零散信息在所有维度上都尽可能标记下来。第三步，借助虚数重整化的技巧将这些零散信息在独立的维度上整合为一体，获得具体而稳定的信标。而最后一步就是根据这个信标将我们的战力投送过去，直面虚数入侵并发起反击了。而这每一步的成功率恐怕也都与我的发挥密切相关。没关系，只要用平常心应对这些事情，对律者来说也没有什么困难。是啊，何况这计划的第一步已经达成了。诶，幽兰戴尔，你们已经回来了？嗯，半小时前刚刚赶到，托大家的福，导航没有遇到任何困难。素商这会儿已经去补觉了。哦，你是不是连续两天都没有休息了？不要紧吗？不要紧，天命有很多可以支撑女武神通宵作战的技术。至于让素商先去补觉，但我却出现在这里的原因，计划的第二步不就正需要须弥芥子吗？话虽如此，好吧，我明白了。不过执行完这个计划之后，你也要抓紧时间去好好休息啊。嗯，这件事丽塔也已经叮嘱过我了。那就好，所以事不宜迟，我们这就下楼。好呀。Okay, the two sisters is here. I bet it will be the deep freak turn for sure. So, guys, get ready. We can play as deep freak for sure. Okay, alright. First off, Kiana. I 听说这些临时的通信装置都是在这两天里面由 Bronia 使用理智律者的力量架设出来的。其实也少不了苏珊娜的努力哦。如果没有她，即使我们还能联络到其他人，在设置这些通信装置的时候也会很难把握千界议程所需要的规格。按照 Bronia 的说法，在那种情况下协助你们精确定位海渊城的难度就会大很多。的确，不过长光把它发射出去的行为还是太鲁莽了，虽说这很可能就是他们二人的特色。幽兰戴尔大人，
我们正说到你呢，苏珊娜。哎，嗯，再说如果没有你的帮助，尤兰戴尔和李苏商可能就不会这么顺利地抵达海渊城了。我也只是做了一些自己的本职工作而已呀。但这并不影响大家想要感谢你的心情吗？是啊，干得漂亮，苏珊娜。苏珊娜一定会加倍努力。好了，事不宜迟，我们这就开始计划的第二阶段吧。我要在这里张开须弥芥子吗？嗯，当然，我们也要和爱因斯坦博士保持联系，他会一步步指导我们具体的做法。嗯，